沙漠给我们的印象就是特别荒凉，没有任何植被。如果人们没有做好充足的准备，就进入里面就会有生命危险。但是在前段时间，却有很多消息称，我国内蒙境内发生了奇迹，大片沙漠被引入黄河水后，竟产生了这样的结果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下面就让我们快点来瞧瞧吧。大家都知道，虽然近些年我国发展很快，在很多方面都有着特别出色的表现，但也正是因为这样的原因，工厂越来越多，环境破坏越来越严重，能源开发的越来越少，沙漠面积正在不断扩大，它已经严重影响了人们的生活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我国专家想了很多办法，并且呼吁人们一定要好好保护环境，不要随意乱丢垃圾，但效果并不是特别明显。后来我国专家就想到了内蒙古境内的库布齐沙漠，因为这片沙漠的位置很特殊，靠近黄河，而黄河里的水特别丰富，每年到汛期时水流就特别汹涌泛滥，经常会造成堤坝坍塌的情况，导致很多人都受到了特别大的影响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我国就决定将黄河水引入沙漠，大片沙漠被引入黄河水，竟然出现了这样的结果。到现在为止，这片沙漠30%的地方都出现了绿色。除了这个之外，这片沙漠还出现了湖泊。很多国家看到这样的情况后就特别震惊，纷纷赶到我国，希望我国能传授一些治理沙漠的经验。